姑娘，你功力尚浅，恐怕……哎，姑娘，姑娘，你何必跟自己过不去呢？谁叫你说我武功不好？在下失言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姑娘现在中了毒，身受重伤，功力大减，实在很难替自己疗伤的。那我该怎么办？依我看，姑娘伤势不宜再拖延了，不如由在下代劳吧。性命攸关，江湖儿女不拘小节。失礼之处，请非得已。三哥，五弟，屠龙刀，真是屠龙刀啊！